这个案子的疑点的确很多。第一，杀人动机。侦查员在走访的时候发现，在事发之前，邱炳森曾经试图骚扰孟可卿，但是被拒绝了。这件事情，同事也有很多都看到了。侦查员认为这是他的原始杀人动机，但我觉得不成立。邱炳森只是求色，当他已经接到邀约，并且进入房间，这个时候他为什么还要杀人？当时有可能是孟可卿只想跟邱炳森谈谈，邱炳森误以为要跟他发生关系，这也能说得通啊。根据死者死亡的时间来判断，我个人倾向，当邱炳森进入房间的时候，孟可卿他已经死了。可是法医现在不能给出一个准确的死亡时间啊。咱们想想啊，如果孟可卿案发之前是活着的话，那邱炳森就是强奸未遂；如果当时孟可卿已经死了，邱炳森就是侮辱尸体既遂。可是现在问题在于，邱炳森认为孟可卿是自愿的，强奸定不了。我觉得你这个思路有点问题。我说的没有问题啊，要不然我再跟你说一遍。其实我觉得是。高硕，我们都说了这么多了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挺好的，你们都很棒。但是我相对倾向小柔的思路，我觉得比较清晰。小波也很好。这样吧，中午了，大家先吃饭，然后下午接着讨论。我是希望你们三个能够尽快的把意见统一起来，好吗？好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蓝行长盛情邀约，不是很荣幸。坐吧。邱炳森杀害孟可卿，这个案子，他给了你多少钱？行长快人快语，上来就直奔主题。老实说，100万，无罪辩护。我给你300万，做有罪辩护。我不想看着他活着出来。法律不是谈价格、做生意，干扰司法程序的事儿，我不能做。邓律师，我听说你的股票赔了不少啊，这对你有用，你需要的。邱炳森是世华集团董事长，即便有罪辩护成功，他如果不服，还是可以上诉。这事儿不是我能够左右的。邓律师，我不瞒你说，孟可卿是我的人，他不能这么不明不白的死，杀人偿命。邱炳森必须要付出代价，他必须要死。钱不够的话，尽管开口，这只算定金。我听说你的股票赔了不少啊，你需要的。喂，开白，什么事儿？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世华集团到底怎么回事？邱炳森到底怎么回事？什么怎么回事？我不知道啊。你是世华的总经理，你不知道？开白，
你是不是遇到什么麻烦了？安和培要求我做有罪辩护，你答应了？盖文，听我一句劝，千万不要干涉世华集团的任何事情。那你呢？你明知道世华被追查，就会暴露出一些违规的问题，你为什么还要深陷其中？我会有办法及时抽身的。你行吗？铁力，听我一句劝，离开世华，远离江东的是非。谢谢你，凯文。这么长时间以来，我唯一一次感受到朋友的关心。谢谢。你不打算接受我的建议是吗？你不是也没接受我的建议吗？我是律师，我得做我能做的事情。本来还想去找你喝杯酒，看看吧。有缘分的话，我去找你。公司让我代理您的案子，对此，你有没有意见？没有。你把当天的情况再跟我说一遍。活水东移，嫁祸邱炳森。把我的车开到楼下，快去啊！被本人发现了，快，别被人发现！哎，放！那天，我收到孟可欣发给我的短信，让我去她家里找她。我以为她已经接受我了，于是我就去了。那天我喝了很多的酒，晕晕乎乎的，到她家，房间里面特别黑，于是我就上了床。但上床以后，我发现满床都是血。当时我很害怕，又从他家逃走了。当时满床都是血，但莫可卿的状态是什么样？那天我真的喝大了，想不起来了。您跟我说实话，人是不是你杀的？真的不是我杀的。
些细节再注意一下，好吧？高处，案子刚才来人了，说阅卷的律师落下了一份笔录，正好是咱们出的案子。谁这么不小心啊？不知道，因为不是本人的案子，我不能看。哦，高处，我先回去工作了。好。你不看吗？你说这要是在我们这办案的律师会见犯罪嫌疑人的笔录，我们能看吗？能看啊，它现在不是封检物，而是遗失物。如果我们不看，怎么知道是谁遗失在这儿的？也对呀。这个案子不是小波办的，应该是我办的。这是邓凯文会见邱炳森的笔录。邱炳森说：“孟可卿是我杀的。”邓凯文那份笔录不能当证据吗？可是这份笔录并没有嫌疑人的签字啊。律师会见嫌疑人，笔录不用嫌疑人签字啊。那既然这样，邓凯文为什么要记这些？可姐，你太疑神疑鬼了吧？邓凯文记口供很正常啊。我只是觉得这事儿有点怪。我觉得我们应该召开一次不起诉听证会，有利于我们准确判断。行，那我通知张大华啊，尽快。好，拜拜。哎，老马。哎，老华。哎，坐。这为邱炳森的事儿来的。他现在可是热门人物，你们查的孟可卿被杀的案子，他的嫌疑是最大的。我们刚从新闻上获知，世华公司一部分内部账目泄露的消息，经过核实，这些资料都是属实的。世华的内部资料是怎么泄露的？应该是内部人士所为。我问过报道这件事情的记者，他说有人给了他一组数据，我们通过这组数据从银行查到，转移出去的资金是从邱炳森的个人账上转出去的。报道记者？叶子尧吧？对，你认识他？当然认识。我们会把案子尽快移交给检察院，高见他们会为邱炳森开一个不起诉听证会。不起诉听证会？对，我觉得邱炳森的案子会越查越深。你做好准备，再次提审邱炳森吧。犯罪嫌疑人邱炳森从来没有做过有罪供述，其辩解具有合理性，因此我们认为现有证据只能证明邱炳森接触过孟可卿，不能证明其有杀害孟可卿的行为。这是我们检察机关拟对邱炳森存疑不起诉的主要原因。可是，邱炳森的辩护律师邓凯文遗落在检察机关的口供笔录上，清楚地显示了邱炳森曾经向邓凯文承认过杀人的行为。邓律师，我什么时候说过杀人？杀人可是偿命。我有病啊！我疯了！邓律师，你就是这样为我辩护的吗？你什么意思？谈话笔录遗失是我的过失，事已至此，我也没有必要说谎。谈话笔录是我记录的，而且内容属实。辩护律师在与当事人谈话过程中，如果当事人自己有犯罪行为，辩护人原则上应当替当事人保守秘密。
既然如此，那为什么邓律师要把这些内容记录在纸上，还那么不小心的弄丢它，而且丢在检察院？谈话笔录遗失是我作为律师的过错，与此次协商会的内容并无相关。好了，这个话题单论。现在我们有请人民监督员对邱炳森一案进行投票。有心事啊？每一次辩护，也担心自己是不是替杀人犯做了辩护，把一个案犯放火归山。邱炳森真的说过是他杀了孟可卿？你不相信？我只是觉得高健的话有道理。有没有道理无所谓，邱炳森有没有杀人，我也没有兴趣，跟我没有关系。高健的证据不足，所以邱炳森暂时不能被起诉，这就是法。爹里，我看你这几天总是心事重重的。孟可卿的死，怎么回事啊？小孟是为我们铁家而死。孟可卿不是被邱本森杀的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那天我去他家找他，想劝他罢手，可是他不听。这个时候，蓝和培给他打了电话，他执意要去。我后来感觉不放心，便跟了过去。那真相呢？我们活在真实世界里，不是柯南那个只有一个真相的世界。我们不是神，我们只是律师。你知道吗？一个案件发生的时候，只有3个真相：犯罪嫌疑人的真相、检察官的真相、法官的真相。这里头没有律师的真相。我们没有必要知道，也没有这个义务。我们律师不需要知道真相，也不用相信真相。那我们应该相信什么呢？这是个问题，所以我一直在寻找这个问题的答案。那你找到答案了吗？这就是份工作。辩护只是工作。在案件中，我有自己中立的判断，不管多么可疑，不管多么可憎，我保持不带情感，这样子不去干扰犯罪嫌疑人，不干扰法官，也就不干扰我自己。我要做的只有一件事情，就是保证程序正义。那你做到了吗？我觉得是时候，你该好好想一想，对于律师来说，什么才是最重要的？
说，请您过去聊一下。你可得救救我！你给老板打电话，让他想办法。对，给老板打电话。我是没办法呀，他掌握了我们的商业机密呀。老板，你快出！祸水东引，嫁祸邱炳森。喂，所以你们就制造了假现场，嫁祸于邱炳森，是吧？小梦死了，这些混蛋都该现出原形，都该为小梦陪葬。铁力，你也不要过于自责。小梦不会白死。谢谢。凯文，邱炳森刚刚又因为世华非法集资的事儿被抓。你是检察官，不足以说服你的证据，大概也就不是你想要的真相。我做出的判断是基于我对证据做出的判断。今天这场合就我们2个人，但是谈的却是公事儿。这么多年，你跟检察院来来往往，有不少案子，不管是出于公心还是出于私心，我都希望你能够说清楚，原原本本的说清楚这件事情的缘由。我说的就是事情原来的样子。是邓律师吗？是。我是司法局工作人员，就您涉嫌邱炳森遗失笔录案件一事，请明天早晨9点钟到司法局接受问询。邱炳森，你涉嫌非法集资，现在我们对你进行拘留，你有什么要交代的？我看你们就是公报私仇，孟可卿被杀案的事，你们没有帮我扯进去，现在又想了一个非法集资的幌子。邱炳森，我劝你正视现实，没有充分的证据能把你叫到这儿来。非法集资的款项，你们怎么处理的？你们的问题都不知道。到这儿吧。这家伙就是一块滚刀肉，什么都不说。世华集资款项非常大，邱炳森现在能这么镇定，说明他很有把握，咱们抓不到他的把柄。款项很有可能已经转移了。我们这2天查了他的账户，确实有大笔的资金流动。不过，据我们的经验，要想把资金转移出去，有3种形式：一是账户转移；2呢，就是通过走私的渠道，把资金转换成黄金偷运出去；
再有就是大额取现的方式，把资金沉淀下来，等到合适的机会再弄出去。不管是哪种，都很难查。这3种形式都要落实，不排除邱炳森有狡兔3窟的可能。下面插播一条新闻。我市知名投资企业世华集团董事长邱炳森因涉嫌非法集资，于近日被我市公安局经侦处工作人员依法拘留协助调查。据悉，世华集团因涉嫌集资金额巨大，公安局已正式立案，检察院也已介入此案。啊！公安局立案，检察院介入。哎呀，麻烦了！哎呦，这。完了，这可怎么办？完了！现在的局势紧迫，我们必须要争取一些时间，把世华的资金转移。好，你记得高健有个前妻叫左琴吧？左琴有个外国男朋友叫卡洛斯，他和高健有过节，想办法在他身上做点文章。好。世华集团这个案子，咱们今天开个碰头会，和检察院的同志商量一下下一步怎么走。虽然抓了邱炳森，掀开了世华集团的盖子，可世华集团的钱去了哪儿了？这是个疑问。经侦同志那边的工作怎么样了？我们已经冻结了世华公司的账户，想搞一次突击搜查世华，争取拿到更多资金转移方面的线索。要尽快找到那批非法转移的资金，越快越好。马上突击搜查世华。老板，你快出！我是高一，家伙邱炳森。老马，世华回来了，顺利吗？挺顺利的，他们都挺配合的。不像顺利这样，一点都不高兴。有一个新情况。什么情况？我们确实发现世华将非法集资所得转移，但有一个转移的账号，让我们感到意外。什么意思？最少的一笔10万美金的钱款转给了一个叫左琴的人。左琴？对，我们查实就是高处的前妻左琴。高姐，这事儿我也刚刚才知道。左琴的账号被人转入了大量的资金，然后以大额取现的形式转移出去了。左琴的账户涉嫌洗钱，我已经通知他回国了，明天就到。老马，左琴他那个感情比较脆弱，我能不能先跟他聊聊，摸一下情况，可以吗？没问题。好。各位叔叔阿姨，为什么要让我们在这里呀？有什么事可以到公安局。我去公安局干什么呀？我就找公左琴姐的事儿我听说了。他明天一早到，先和我们谈一下。我在场。方便吗？我们旁听，方检察长亲自问。高处，小柔，你妈来了。世华诈骗案受害者来上访，你妈也在。她来干什么？
你自己去看看吧。在这里有什么事可以到公安局？我去公安局干什么呀？我就找你。先别着急，先别着急，先别着急。我们现在对世华正在调查，就是为了要及时挽回你们的损失。我们的愿望跟你们是一样的，是为了要维护你们的合法权益。但如果今天这么闹下去的话，真的停止了调查，那我们就上了不法分子的当。他们有时间携款潜逃，一定要这么做吗？你们这是在帮不法分子，你们难道不愿意协助我们检察院工作吗？我们当然愿意配合检察院的工作。对呀，孩子说的有道理，我们当然是信任检察院。叔阿姨，你们既然相信检察院，听我说，赶紧去公安机关报案。走，进来。高处，怎么回事？我妈跟一群不明真相的受害者来闹事儿，想要回被世华骗走的钱。现在怎么样？我已经处理好了，他们答应全力配合，现在正要去公安局报案呢。好，知道了。喂，铁力。把我约到这儿来，什么事儿啊？没什么，就是以朋友的身份约你出来聊聊。聊聊世华公司的事儿。那如果不是朋友的话，你是不是请我去检察院接受问询了？铁力，世华公司的问题很明显。你作为世华公司的总经理，我很希望你能跟我说点什么。我学过法律，明白对和错，会对自己的行为负责。你今天约我来这儿，想帮你取得证据。说句实话，我是真心的想帮你，可惜我一无所知啊。我多希望你一无所知啊！如果真是那样，你就可以不用承担相关的法律责任了。谢谢，谢谢你对我的关心。可是我感觉，我们今天的见面，并不像是朋友之间的见面。于你而言，无论是华是好是坏，你都已经把我们的关系定义为猫鼠关系。铁力，你能别装了吗？我担心你，知道吗？行了，要是今天聊这个的话，那咱们改天。或者你可以把我请到你的办公室，我愿意接受问询。
你和铁力见面了？对牛弹琴，没收获吧？我是担心他再做出违法的事儿。我派小韩盯着铁力，是想通过他找到马刀的行踪。这铁力反侦查能力还挺强，把小韩甩了好几次。关键，铁力这次回来是要一路走到黑了。小柔，你回来啦！哎呦，坐。哎，怎么了？今天为什么去检察院啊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儿？没有。妈，你忘了我是干什么的了？说吧，是不是你哪个姐妹买了世华，让你去探探底啊？哎呀，没有没有。哎，我看到你这手机里有一个人叫孟可卿，你是怎么认识的？你这孩子，你怎么偷看我手机啊？真是！问你话呢，怎么认识的？你们俩什么关系？什么关系啊？就是朋友。妈，这人前2天被杀了。什么？他被杀了？他可是世华的人啊！你怎么知道他是世华的人？你到底怎么认识的？哎呀，前段时间他们老在小区搞推销，我就。所以你就买了？是，我买了一些。妈，你说你是不是财迷心窍了？你那么聪明的一个人，难道看不出来吗？那世华那就是非法集资啊！哎呀，我哪知道啊？他们说收益特别高，我哪知道他是非法集资啊？这可怎么办呢？哎呀，小柔，你可得帮帮妈妈，我这攒了大半辈子的钱，我全买了，你得帮我。我怎么帮你？我帮不了。你这孩子，你连妈妈都不帮啊？你，哎，这可怎么办？别瞎说，她那是高处的前妻，我知道。高姐，对不起。先别说了，把行李先放这儿，你坐。付小柔呢？让她过来一趟。高处，小柔出去有点事儿。 现在这种情况，我们之间的关系，我们俩不能单独聊。跟我去一趟方检办公室吧。这儿呢。
回家吃饭去。我妈妈说她今天回来，她说她来接我的。她为什么没过来？她忙。她在哪儿？跟你爸爸在一起。她为什么跟我爸爸在一起？难道她有案子？没有。爽爽，咱们先回家吃个饭，然后写作业。大人的事儿，咱们就不管了，行吗？走。我知道我妈有案子。你能带我去见见她吗，小柔阿姨？我想她了。莎莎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带我去见她吧。我真的想她。好。左琴啊，这次叫你回来，配合公安经侦方面做哪些事情，你自己都知道吧？都知道了，主要是说清楚我资金账户的建立和流通情况。说实话，要不是经侦的同志告诉我，我还不知道我的账户很可能被坏人用来洗钱了。左琴啊，作为长辈，我得批评你几句。你怎么能这么做呢？把自己的银行账户借给他人使用，你知道这中间存在着多大的风险吗？高健是这个案件的承办检察官，鉴于你们俩之间的关系，他明确提出了回避，我没同意，因为我相信他能把这件事情办好。左前，让高健帮着你把这件事情捋清楚，和公安经侦方面对接好。您看一下这个情况属实吗？高姐，真的挺对不起的。我不知道事情会发展成这样。好了，别哭了，啊！高姐，我真的挺害怕的。一会儿到经侦那边，把问题说清楚了，看他们怎么解决吧。我不会关进去出来了吧？抱上来。老马，要不要我催一下？不用了，再等会儿吧。辛苦了。
说的，你是受到了卡洛斯的蛊惑，是他策划了一切。但他说不会出任何问题。那你对你自己的资金账户就完全不掌握吗？都是卡洛斯在帮我处理。那你知不知道，世华公司多次通过自己的银行账户，将大额的人民币转到你的银行账户，后来又将上述资金在不同账户之间频繁划转，直到彻底消失，找不到踪迹。不知道，这些也都是卡洛斯在处理。卡洛斯呢？我现在也不知道他人在哪。高爽，做亲戚的事情还没有定论吧？应该很快就有结果了。对不起啊，那天是我没看住小双。你不用说对不起。我在想，你母亲成为世华案的受害者，这还算偶然，但左秦分明就是有人在设计。甚至邓凯文做伪证，都是有人在幕后操控。这个幕后操控的人，对我们还很熟悉。是针对我们的情感弱点下手，试图阻挠、破坏我们的调查。这只能说明我们的调查方向是正确的。其实从龙山大桥一直到现在发生了这么多事情，真的让我觉得有些超乎想象。是的。江东市人民检察院起诉书，江检刑诉2017年第16号，被告人邱炳森借迎合国家政策，打着经济新业态、金融创新等幌子，虚构事实，隐瞒真相，谎称有实际的投资项目，实则利用互联网平台非法集资，骗取社会不特定人员资金，且数额特别巨大，其行为已经构成集资诈骗罪。公诉人建议对邱炳森判处无期徒刑。特提起公诉，请依法判处。审判长，公诉人意见发表暂时到此。被告人，你对公诉方的指控有什么要说的吗？我没罪。辩护人认为，邱炳森的行为不构成检方指控的集资诈骗罪。我的当事人虽然是董事长，但并未直接参与公司的经营，这是其一。其二，利用平台吸收公众的存款，行为人只是临时占用投资人的资金，承诺并意图还本付息，所以辩方认为我的当事人的行为应当认定为非法吸收公众存款罪。公诉人有没有意见补充？有，我想提请合议庭注意，邱炳森并非置身事外。他不但是整个案件的策划者，也是参与人。我的当事人利用世华公司所从事的有色金属交易业务，是得到政府批准的，也就是说，其过程中的每一道程序，自始至终都是经过政府的有关部门审核并通过的。相关的材料，辩护人在法庭的调查阶段已经出示给法庭。这些文件恰好证明邱炳森从一开始就是用欺骗的方法协调有关部门，骗取了经营资质。公诉人，我有责任提醒你，你刚才披露的信息非常不准确。世华公司负责这个项目的人是总经理铁力。
肃静。是铁力害了我，这件事都是他策划的。审判长，鉴于被告人和辩护人都提到了铁力，现在公诉人申请传唤证人铁力到庭。传证人铁力到庭。证人铁力，请坐。公诉人可以向证人发问。证人铁力，请问你的身份？世华集团总经理。你有没有参与世华集团的非法集资？没有。我也是受害者。肃静。这个 U 盘里面拷贝了我所有的证据，里面清楚地记录了邱炳森如何经营、如何签订协议的所有证据。我请求上交法庭，以证明我的清白。铁力，原你摆明了就是要陷害我。肃静，被告人，请注意你的态度。证人铁力，你说你是受害人，那么我请问你，作为世华公司的总经理，你敢说公司所有的经营行为你全都不知情不参与吗？我是公司的外聘经理，只负责公司的经营。至于公司的财务和项目，都是邱炳森他一个人在掌控，他从来没有和我交流过。换句话说，但凡是赚钱的事情，他从来没有和我说过。你胡说！被告人，你有问题问证人吗？有。铁力，你为什么陷害我？我陷害你？我问你，邱炳森，我加入世华集团以来，一共向公司投入了多少钱？这个有案可查，1000万。那我挣了多少钱？你，法官，公诉人，试问大家，有这样的傻子吗？投入了1000万，却去赚每个月不足2万元的薪水，到最后钱没有挣到，反而把自己陷入牢狱之灾。我真是脑子进水了。我不是受害者，那谁是受害者？肃静。公诉人有什么要向被告人提问的吗？有。邱炳森，你在世华项目推进过程中，吸纳了大量的社会资金，主要是老百姓的投资款。现在有据可查的总金额是11亿4589万元。这笔钱你是怎么处理的？这不是我处理的，是江东市商业银行行长蓝和培处理的。审判长，公诉人现在申请蓝和培到庭。传证人蓝和培到庭。证人蓝和培未到庭。蓝和培不会来了，他把所有的公众存款都转进了他指定的账号，他把钱弄到了国外，蓝和培才是罪犯。江东市人民检察院指控被告人邱炳森涉嫌非法集资一案，法庭调查到此结束，下次开庭另行公告。休庭。爸。哎。他今儿说新的词儿了吗？那叫他你好，你好，说的可好听了。来了。爸，你今儿出去了吗？没有，跟往常一样，叫句花，喝个茶，喂喂鸟，可有意思了。我叫他你好，拜拜，来了。爸。来。没事。你看，那你先喂鸟。哎，我先进屋换衣服。你好。喂。
哎。派人去找了，家里没有，银行也没有，问过所有人都不知道他的去向。那会不会像邱炳森说的那样，他真的卷款潜逃了？我会查清楚的。现在邱炳森把一切都推到蓝和培身上，如果蓝和培再找不到，会出大问题的。知道。进来。忙着呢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有礼貌？进我的房间还敲门。哎呀，怎么了？我乖点，你还不适应了？昨天邱炳森非法集资案开庭了，你知不知道铁力作为证人出庭？我一直以为铁力是一个心无城府的纨绔子弟，但今天我发现他变了。我之前就说过的呀，他是被迫的。被迫的，我看你呀是中了毒，中了毒还很深。我倒希望我是他的解药了。你还解药呢？你别把自己搭进去就不错了。无所谓啊，反正我现在50亿申请，你看看吧，以后啊，我再也不用去电视台了。不用去电视台。给我一举报信。谁举报你了？举报我干什么呀？举报高健的。谁这么觉得？他这么举报，不是把高健往火坑里推吗？不是，这谁写的？我也不知道，匿名的。反正事我也就跟你这么说了，你好好想想吧。我先走了啊，跟朋友约了，吃饭去了。
刑侦那边已经调查清楚了，整件事情与你无关，都是卡洛斯的问题。我送你去机场。谢谢你，马队长。不见高见了。挺没脸见他的，你帮我转告一声。一路平安。对了，马队长，还有一件事情，帮我告诉双双。左琴，我替你送走了啊。他没说什么吗？他让我跟你道歉，说没想到给你惹这么多麻烦。他还说最近别给他打电话，他想冷静冷静，这样也好，省得有人吃醋啊。我知道了。小双，你妈妈托马立行叔叔让我传达给你一句话，就是妈妈永远爱你。马队，马队，回来。马队，我们收到了一封匿名举报信，有人拍下了铁力与丁红的死有关的证据。这是铁力购买胰岛素增敏剂的处方签。我去趟检察院。世华非法集资，涉及金额巨大，为了避免资金外流，对投资人造成更大的损失，我们现在务必把相关的所有责任人尽快的抓捕归案。据邱敏森供述，蓝和培才是世华的实际控制人，自己也被骗了，而且邱炳森还涉嫌命案，拒不承认。受害人正是蓝和培的情人孟可清，自己是被蓝和培做局陷害的。就凭邱炳森的供述，就能说明蓝和培跟这个案子有关系吗？同学，马队，哎，小郭。看看这个，铁力在丁红家门口拍摄的，拍摄照片的日期正是丁红死亡的日期。还有这个，这是铁力在药房购买胰岛素增敏剂的医用处方，增敏剂就是直接导致丁红死亡的直接因素。这么说，是铁力涉嫌杀害了丁红。老马，你不觉得这事儿很蹊跷吗？谁拍的这些照片啊？又是谁把这些寄到你们刑警队的？我正在查呢。现在最关键的是先找到铁力和华涛。我们现在正式向检察院申请批捕。啊，我下去。马队。哎，小韩，过来。哎。队长，铁力涉嫌谋杀丁红，他的行踪找到了吗？还没有找到，电话已经关机了，住过的酒店也已经退房了。我们已经加派警力，短时间内争取尽快可以找到铁力的行踪。两边都别耽误，一边申请批捕，一边全市搜查铁力下落。是。
小童，怎么了这是？觉得大家看我的眼神怪怪的。你先看看。啊？你先看看。师傅，麻烦您再稍微快一点，再稍微快点行吗？谢谢。铁力，总这样下去也不是个办法。被他们抓到是早晚的事儿。要不然，我们先离开江东，出去躲一躲。俗话说，好汉不吃眼前亏呀。我不走，也不能走。那你到底想怎么办？丁红出事了，出大事了。听说了。丁红这个人锋芒太露，出事那也是在意料之中的。三叔，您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不重要。铁力，你想跟兰叔合作，但要有诚意才行啊。喂，老板，出事了，出大事！我杀人了，他掌握了我们的商业机密。老板，你快出！祸水东引，嫁祸邱炳森。喂，老板怎么说？从媒体公开的报道看，警方是获得群众的举报资料，才确认丁红的死并非意外。举报资料很详细，有照片，有买药小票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之前的行动可能是在有人监控的前提下完成的。不可能，我已经很谨慎了。
我们被人设计了，在这个时候把丁红的死引出，就是想分散公安的注意力。我猜想，幕后的老板是要行动的。